是铁男星。这个江心白是怎么认出来的？铁男星，易容术？没有易容，他只是变身了。变身？你这个人才奇怪呢，对着陌生人问是不是严南星，又对着我本人说我到底是谁。哎，这位小兄弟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脸盲说不出话来了吧。几十天了，与其一个人冒险，或许我们可以合作。在外人眼里，我和你是一对，我们可以彼此保护，各取所需。后悔了？来得及吗？严南星，你会相信我对这场婚礼是真心的吗？从认识你到如今，我没有见过你的真实容貌。相聚时短，离开时长，若是再选千次万次，我也还是会选择江心白。唯愿共白首，余生常相伴。其实岩仙镜还蛮特别的，不管是我们中土牙师还有花小龙如意法，每个细节都是我们很想呈现给大家看到的。这个项目开始有计划到现在孵化有三年了，一直在那个时空寻找江心白和严南星的人生。我们一起玩出一部很棒的一部作品。慢慢，一二三，上下。再下来的事情越放越近了。兄弟，起来。不识君言，唯见君心。不管你是什么样子，你都是这世上独一无二的你。机枪带出来，来准备。无需血肉，当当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罗云熙，在《言心计》当中饰演江心白。新的一年，祝大家喜乐安康，好运常在，龙年大吉。其他小伙伴们的祝福也都发来了，一起来听一听，他们都说了些什么吧。冬日将近，春日的福气到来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胜意，岁岁安康，生活美满，龙年大吉。新年伊始，万象更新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吉祥如意，前程似锦，龙年大吉大利。新年到，福气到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龙年大吉，龙马精神，财运亨通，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丢，新年到，好运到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祝大家新的一年可可爱爱，万事如意，诸事顺心。新年欣喜，
龙年大吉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日进斗金，财源广进，出人头地，大有作为。言情剧还蛮特别的，不管是龙中不牙师还有花小龙如意坊，每个细节都是我们很想呈现给大家看到的。这个项目开始有计划到现在孵化有3年了，一直在那个时空寻找江心白和颜南京的人生，我们一起玩出一部很棒的一部作品。再下来就是越对抗越近。不识君颜，唯见君心。不管你是什么样子，你都是这世上独一无二的你。机枪带出来，来准备。无需血肉，当当当。是铁南星，这个江心白是怎么认出来的？他变身了。变身？你这个人才奇怪呢，对着陌生人问是不是铁南星，又对着我本人说我到底是谁。这位小兄弟，哦，我知道你脸盲，说不出话来了吧。在外人眼里，我和你是一对，与其一个人冒险，或许可以合作，各取所需。月就位。后悔了？来得及吗？铁南星，你会相信我对这场婚礼是真心的吗？